扫烟熏到底是谁不在爱啊？咱们就说开整底妆还是用回 Miss Ting 的这个我真的用过太多次了，每次画这种雾雾的奶油感的妆容的时候，我都会用回它。这个我觉得真的都不用再多说了，它这个匀肤能力真的还是很顶。如果瑕疵不太多的话，基本上是不用单独遮瑕的。眉毛正常画完，用染眉膏给它染浅。鼻翼、嘴角这种还没有定妆的地方，用这种粉状的高光去定，既能提亮又可以定妆，就很自然。修容还是修一个圆钝的盒形笔，用大地色的这块眼影加深整个上眼皮，然后用最深的这个颜色去画下眼线。刷子上的余粉画一个卧蚕，然后用粉状提亮。涂完睫毛膏之后再画眼线，眼线要画的飞一点，用这种单簇的假睫毛贴在我们真睫毛的上面会更翘。再来涂一个这种橘杏色的腮红，最后再涂一个颜色比较浅的唇蜜。